就设定时间。对，嗯，不知道是哪个。这多少74。 ？70。啊！超过。哦，答对了。嗯，对。哦，哎，他破了，你惨了。就是加柴末的100。哦哦，然后80。要答对3题是不是？对。嗯，然后3个灯就会亮。 89。嗯。他这最大声就这样了吗？对，对。然后现在可以再选另外。睡觉。有没有停下来？应该是他手，我手弄的。刚刚手碰到他就生气了，生气。就不知道为什么他超过刚刚。了。你现在在做什么？